Hello，各位同学，在刚刚我们已经学习了吐司弹框最基本的用法。那写完之后呢，我有一个想法，哇哦，这代码儿写起来也相对来讲有点小复杂呀。难不到以后我每一次想要一个弹框的时候，都要把这些代码写一遍吗？其实并不是的。所以呢，接下来给大家呢来说一个关于吐司弹框的扩展用法，有两点。第一点，我们可以自己给吐司弹框进行一个布局。第二个，我们会把吐司弹框去抽取到一个工具类当中，以后我们在用的时候呢，就不需要自己再写了，直接调用工具类里面的方法就可以了。我们把这两点合起来一起讲。好，那么首先呢，我在这个地方还是要新建一个插面文件，所以呢，哥们就点击 Layout，右键点它 New，来生成一个 Layout Resource File，名字就叫 MyToast。在布局文件里面，我们就可以直接写一个文本就可以了，因为吐司弹框里面呢，它也只有一个文本提示。好，写一个 test。那么，因为我们在每一次弹消息的时候要修改文本里面的内容，所以要给它一个 ID，ID 值哥们就写 MSG 就可以了。那么它的大小我也改成叫做 Match Content，表示包裹内容的意思。而且它的副布局我也要改一改，把副布局也变成包裹内容就可以了。好，那么接下来呢，接着继续，我们要去修改一下文本的大小 ，test size 大小我就写30个 FP，然后再往下，我要去写 test color，要给它的颜色去做一个设置。那颜色呢，我就要白色6个 F 就可以了，1、2、3、4、5、6。OK，那么继续往下，那我希望这个文本是在正中央的，所以哥们就写一个 center。最后再给这个文本做一个背景色。你要想，小破站 APP 里面那个弹框，它是不是一个灰色的呀？是的。那么那个灰色呢，我已经取过它的色号了，叫做464343。OK， 好，那么此时呢，关于插面文件我就已经全部写完。那接下来呢，咱们就要写工具类了。右键点击它 New， 再来点击 Package， 起个名字，就叫做 MyToast，Utils， 再来回车，再来右键点击包名，新建一个类 New Java Class， 起个名字就叫做 ToastUtils。 OK， 在类里面呢，我们可以写一个静态方法 Public Static Void， 方法名还是叫做 showDialog， 小括号大括号。那么你说第一步我们应该怎么办？是创建吐司的对象吗？其实并不是，先别着急，咱们是不是要先把插面文件加载到内存当中啊？是这样的，所以呢，咱们第一步要做这个。你还记得代码该怎么写吗？是不是用我们 layout 布局的工具类，叫做 layout scatter， 再去调用一个方法，叫做 get instance。在小括号当中，我们要传递一个上下文。那我们之前曾经说了，上下文呢，我们暂时先把它理解成当前界面，在后面呢，我们会有单独的章节去学习上下文的。所以我要在方法的参数当中写一个 context。好，把这个 context 放过来。那么当我们在调用 showDialog 方法的时候，你就需要传递一个上下文给我。那么也就是说，要把你展示的那个界面对象交给我。那么在我方法里面创建的吐司，是不是就展示在你传进来的界面这个当中啊 ？OK， 然后在后面我们再调用一个方法，叫做 pass。你还记得 pass 里面的3个参数吗？第一个参数就是我要加载的插面的 ID。好，那么第二个参数说你当前的插面它是否跟其他的插面文件有关联？那如果说没有关联，你是一个独立的，是不是直接写 none 就可以了？是的。第三个参数其实也是判定了你是否一个独立的文件。好，那么咱们来写一下。第一个参数我们就写 resource table， 但是你要注意哦，在这里有2个 resource table， 你用哪个？千万要注意，咱们呢要用当前项目里面的。当前的项目看左上角，它的名字呢叫做 Toast Application， 所以我们要用 com.example.toastapplication 这个里面的 resource table。好，那么用它去调用一个 layout 下划线 MyToast。OK， 那么此时呢，这就表示是我们刚刚自己写的插面文件。
那你当前的插面文件是不是一个独立的呀？必须的。所以哥们在第2个参数当中写一个 none， 第3个参数呢写一个 false 就可以了。OK， 那么当解析完毕之后啊，它就会把插苗加载到内存当中，并产生一个你看 component 对象，也就是一个组件对象。那我们说了，我们看到的按钮啊、文本框啊是组件，那么布局是不是也是一个特殊的组件啊？是的。那么这个时候它返回的到底是谁呢？其实很简单，就是你 myTools 的这个最外面的这个布局。在最外面当中，我们写了一个叫做 directional layout， 所以通过 pass 方法，它得到的其实就是一个 directional layout 这个布局的对象。好，所以呢后面的名字哥们改一下，叫做 DL， 这边呢再来一个强转就可以了。OK， 那么经过第一步呢，我们就已经把插面文件加载到内存当中，并获取到了一个 directional layout 的对象。那么这个对象其实呢就是插苗最外层的 directional layout 它的对象。OK， 回到工具类当中，我们继续来写。好，那么再来第2步。第2步呢，我们就是要获取到当前布局对象中的文本组件。OK， 那为什么要获取到它呢？你要想啊，我弹框弹出来的消息提示是不是一定是在文本组件里面进行展示的呀？是这样的。所以呢，我需要用 DL 去调用一个方法，叫做 find command by ID。注意了，我们现在要找的文本组件是在 DL 这个布局里面的，所以我们要用 DL 去调用。好，那么在小括号当中呢，我们直接写文本的 ID resource table 点 ID 下划线 MSG 就可以了。OK， 那么通过它呢，就可以找到一个组件对象。那么这个组件对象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 test 这个对象。要注意，导包要导 components 这个包当中的。好，那么在这里呢，再来做一个强转就可以了。前面的名字呢，我也改一下，就叫做 MSG， 表示 message 那个单词的缩写。OK， 好，那么再往下呢，我们就要做第3步，把需要提示的信息是不是要设置到文本组件当中啊？是的。所以呢，在这个地方，我们还需要用 MSG 去调用一个 setTest 的方法，把你需要提示的信息放到这个文本组件当中。那你说你要提示的信息是不是也得告诉这个方法才可以啊？是的。所以呢，此时我们回到上面再去补第2个参数，参数的名字呢，我们就叫做 message。OK， 好，那么这个呢就是要提示的消息，再把它放到 setText 当中就可以了。好，那么此时呢，第1步、第2步、第3步我们就做完。再来第4个，那你说现在呢，布局里面相关的内容我们已经做完了，那接下来要干嘛呀？是不是就要创建一个吐司弹框的对象，并把上面的布局对象交给那个吐司弹框就可以了呀？是这样的。所以呢，在下面呢，哥们就要创建一个吐司对象。好，那么创建一个对象呢，这个就不难了，叫做 ToolsDialog， 起个名字 TD 等于 new ToolsDialog。那么你这个弹框要展示在哪个界面里面呢？是不是就是你传过来的 context 这个界面当中啊？是这样的。OK， 再次重复一下 context 上下文，我们暂时就理解成要展示的那个界面对象就可以了。OK， 那么既然吐司的对象呢，我们已经创建完毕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是要对这个吐司弹框啊去做一些基本设置。那首先我们要去设置吐司的大小。那么此时我要说明一下，吐司的大小它默认呢是包裹内容的，所以如果说这行代码我们没有写，那么其实它也是包裹内容，也就是 match content。 OK， 那现在我想说了，如果说我硬要用代码去写该怎么办呀？所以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就来写一下，那就是 td 点 set size。 OK， 那么这个呢就是设置宽高。好，那么宽高呢，咱们还是用包裹内容的那种方式。那包裹内容呢，在这个地方你不能直接写一个 match content 啊，这个呢是不行的。OK， 你看我直接写一个 match， 有没有啊？没有任何的提示。好，那么此时我们要这么写，它呢是在一个叫做 layout config 这个类当中的。好，那么此时呢，我们来选择
选择 Directionally Layout 这个包的 Layout Config， 再去点一个叫做 Match Content 就可以了。好，那么这个时候你要注意哦 ，Layout Config 它是 Directionally Layout 这个里面的一个内部类。这个类部类呢，它就表示是一个布局的配置类。那么在这个配置类当中，其实呢就包含了很多的像 Match Content、Match Parent 这样的常量。OK， 那么后面呢，咱们再写一个，因为呢此时 Set Size 它是要设置宽高，它需要有2个值。好，那么现在呢宽高我们都已经设置成了 Match Content， 那么就写完。再往下，我们继续往下设置。我们要设置出现的时间。好，那么用 td 去调用一个 set duration。那么小括号里面的参数呢，它的单位是毫秒。那现在哥们写一个2000，表示呢吐司出现2秒钟，2秒钟一到自动关闭。OK， 好，然后呢再往下，我们再来写一个设置，叫做设置对齐方式。对齐方式就可以写 td 点上 set alignment。OK， 那么里面的参数呢，就是它的位置了。比如说你是在上面的呀，还是在下面，还是在中间展示的？它呢是用 layout alignment， 用这个类去调用一些常量的。如果说呢你写的是 top， 那表示吐司是在上面展示的，整个屏幕的上方。那如果说你写的是 button， 表示是在整个屏幕的下方。如果你写的是 center， 表示呢是在整个屏幕的正中央。OK。好，那么现在呢，我就写 button， 表示呢你是在下方展示的。OK， 好，那么最后一步，我们再来做一个，就是让吐司出现。那这个就很简单了，叫做 td 点上秀方法。OK， 好，那么你觉得代码写完了吗？告诉你，还差最后一步，还差点意思。为什么？你要来思考一点，上面的这一部分，我现在选中的代码。是不是对我们自己自定义的插描文件做的操作呀？是这样的。而下面的这个代码是我们创建了一个吐司对象，然后对吐司做的一些操作，有一些创建对象啊，一些设置啊，并让它展示出来啊，等等等等。好，那么现在我想问你了，插描文件跟吐司这两者之间有没有关联？是不是还没有啊？对喽，所以在这个地方，我让它出现之前，哥们儿还得再做一个设置，就是把插面中的布局对象交给吐司，这样子才可以。好，那么此时呢，我用 td 点上 set content custom component， 就是这个方法。OK， 然后呢，把上面的 dl 放到小括号当中就可以了。OK。好了，工具类的代码我们已经写完了。那此时呢，我们还要打开 MyAbilitiesNice 这一个类当中，我是不是要在 onClick 这个点击的方法当中去调用我们刚刚写的这个方法呀？是的，当鼠标点击它之后，我们要调用工具类里面的方法，那就是 ToolsUtils 点上 Show Dialog。第一个参数把界面的对象传递过去，第二个参数呢就是要提示的一些信息，比如说现在呢，我可以直接写上叫做吐司弹框。OK， 代码写完，启动一下模拟器，我们来爽一下。点击缝，再来点击 P40 启动一下。模拟器已经启动，再来点击上面的绿色小三角来启动一下代码。程序运行完毕，我用鼠标点一下。来，各位同学请看好，吧唧，哎，你发现下面是不是有一个吐司弹框啊？已经出现了。OK， 好，那么这个时候呢，你发现了这个弹框呢，基本上跟我们平时玩的一些 APP 里面已经非常的相似了。唯一区别的呢，就是它有点大。那么大其实很简单啊，你到 My Tools 的点插描当中去把它变小一点，是不是就可以了呀？是的。除此之外，还有一点不一样。我们平时玩 APP 的时候发现，那些吐司的弹框，它的4个角是圆的，我们现在还是方的。那能不能设置呢？告诉你，必须是可以的。我们呢，在后面会有专门的章节去美化它的。好了，那么关于吐司弹框的自定义布局，还有抽取工具类，我们就已经学习完毕了。那么最后呢，额外再给大家做一个小扩展。那么刚刚点击的时候呢，你发现了
它这个位置好像是在最下方的，我感觉有点不爽啊。我能不能移动一下呀？我想要让它往上去一点，能不能做呢？告诉你是可以的。这个呢是给大家做一个小扩展。那么就是把这个吐司啊，把吐司做一个小小的偏移。OK， 好，偏移其实也是一个方法，那就是 TD 点 set offset 就可以了。OK， 那么此时呢，我们要去给它设置一个偏移量 ，X 轴哥们就不偏了 ，Y 轴我让它偏一个200，那么也就是说往上去200个像素就可以了。来运行一下，你来看一下效果。好，程序运行完毕，我们用鼠标点一下，哎，你发现它是不是往上去了呀？好了，那么关于吐司弹框的自定义布局还有抽取工具类，咱们就先学习到这个地方。